人生永远在路上，黎明穿过夜的隧道，凝固成舷梯之前的等待。为了沉重的山谷被梦飞翔，为了焦虑掷出的石漂化作浊水之上的清凉。永远是流动的时间和空气，刚收起飞倦的翅膀，又背上沉重的行囊，总是在辨认不同的路标，总是像风袭过湿润的眼窗，从一个季节的心跳走进另一个季节的心跳。书桌大小的宁静，顷刻被挂钟的指针剪破，流出黄昏的春水，倒挂水中的残阳。我从夜的波涌探出头，你一闪而过的目光来自哪颗行星？你是否也在匆匆行进的路上，人生永远在路上，直到脚步被江边的芦笛挽留，直到细长的麦秸吐出金黄，直到衰微的思念突然从黑沉沉的日子冒出碧绿的芽苞，直到你从陌生的叩门声辨认出似曾相识的脸庞。